大家好，我是娜娜。大家好，我是二拉。我就是这几天啊，咳嗽的很厉害呀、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今天我带你去镇上看一下，我们那个卫生院。对啊，真的要去看一下。前几天那个就说带我去看，我想着喝一点那个雪梨汤，应该冰糖雪梨汤应该会好一点，但是没见改善，所以说现在就准备去他们那个镇上的卫生院去那里看一下。你好，医生。这几天啊。有发烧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没看。还有这个喉咙痛啊，然后我的眼睛啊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就是很干涩，每天都要滴那个眼药水。那张了本。可能是你传染给我的。啊。有可能。没有烧，我这喉咙痛。你化点下水看一下吧。你交钱化点下水看一下。刚刚医生，就是帮我量了一下体温哈，用那个温度计，他说我没有热，就是没有烧，然后建议就是说我们2个人中啊，其中一个人去那个抽一下血，化验一下看一下。56哈。一点钟拿结果。10多分钟。直接的。那个做那个化验是刺手指的啊，就手指上出点血了。那个医生说要10多分钟出结果，然后我就走出来了，那个在那里等结果，因为外面的空气好一点嘛。啊，这个卫生院里面，你看这个空气是着实好啊。这里还有好几棵这个李子树啊，都开满花了。看来今年又是硕果累累的一年啊。多喝点水。啊？多喝点水。那这喉咙痛怎么搞？要吃点药吧？不可以吃药。你要去问一下妇产科看一下。他这个验血的说的是啥原因啊？现在情况还好吧？这个炎症怎么都看不出来啊？看不出来。你看一看妇产科有没有上班吗？你打个电话问问看一下。你在镇校等我。啊，你先去看一下。他说金银花颗粒可以吃。金银花颗粒。啊。那我们还不如回家喝金银花呀。看清楚一点就更好一点。哎，你好。哎。就是我这8个多月是吧？对呀、就是这个喉咙，你看咳的这个到下面有看吗？有看那个医生，就是说叫我老公验一下血，化验一下血，化验的结果他出来了，他又说还好。他的情况啊，你自己的情况哎。我们不是起。每个人症状不一样。是啊，我也不知道医生为什么说叫挂我们其中一个人的血就行了。没有啊，你可以查一下。
他量了一下也没有热，没有烧是吧？张开嘴巴，放松放松。你扁桃体，你看好红哎，看到吧？这打印起来。炎症。那怎么搞啊？你看这个咳的，泡点就是咳的这个喉咙痛啊，有的时候你看说话都说不出来。烧没烧是吧？刚刚我们从那个卫生院出来哦，问了一下情况，那个妇产科医生就是也查看了一下我的喉咙啊，他说是那个可能是那个扁桃体发炎，喉咙发炎了，然后开了一点点那个消炎的。他说整那个消炎的，他不会对这个胎有影响的。你刚刚测了？没事，到时候多喝开水。那个因为咳的没有那么严重，他前几天去那个药店买了一点那个咳嗽药吃了。他是可以吃咳嗽药的，我怀孕了就不能吃，所以他吃了之后好一点了。他那个化验的血出来，他说也没有多大的问题，就是说多喝开水。我回去我也要多喝开水啊，不喝开水不行啊。看我的嘴唇每天都是干巴巴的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而且脱皮啊。我每天喝水喝的很多啊，但是喝多了一点又胀啊，胀得不得了。这个肚子本来就像那个气球一样那么大了，然后吃点东西也是会胀肚子，很撑。所以医生说要少吃多餐了。既然给医生看了就放心一点嘛，是不是？是。对啊，要不然我们自己在家里老是这样子咳，那个也担心死了。昨天他就说要带我来医院，来这个卫生院。我想着说这2天应该会好一点，谁知道越来越严重。然后今天来了一下，听医生这么一说就放心一点，是不是啊？对，放心一点。对，回去就尽量吃一些清淡一点的食物就行了，多喝开水就可以了。对。然后我们准备回去了，回家去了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